万人外企大厂说没就没了。东莞松山湖的天弘科技正式宣布解散。东莞、深圳这边倒闭的工厂一家挨一家，这些堆得满满的设备，10天半个月下来，一个人都没有。走了，以后再也不想来东莞了。在这边工作非常的难找啊，工资低，工作累，吃的差。现在长虹村南天百货这里抢日结的太多了，老哥，我已经连续3天没抢到日结了。现在的房价有多离谱？深圳最大的优势，现在慢慢的就会变成最大的劣势。那个让全国年轻人都向往的深圳，那个来了就是深圳人的深圳，现在用权把年轻人都往外赶。兄弟，不用出来找了，根本没有好工作，好工作也轮不到你。我要劝退每一个想从深圳来惠州躺平的年轻人，千万不要来！我后悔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我一点都没有啊！怎么搞？搞不下去嘞！河北邢台花89万买的，卖81万，挂了1年半了还没卖出去。这个傻子还是很多，但是能够对应现在房价的傻子确实是不好找了。又回家了，无法了，才上10多天班噻，老板说没得活干了。老板跑掉喽，跑了，现场一片狼藉，好机器都拉走了，还剩下几台破烂的加工中心和车床。本来都不好过，这现在的直接弄死，这跟弄死有啥区别的？东莞市曾经是广东的制造业聚集地之一，但随着中国经济衰退，现在越来越萧条。其他制造业重镇，包括广州、深圳、上海、苏州等地，情况也类似。近年来，网传大量视频显示，许多打工人找不到工作，在这些城市的街头流浪，甚至传出有人饿死街头的视频。昌平路啊，看一下这一排全部都空了。路口这家永琪也关了，这市中心的人都去哪里了？又一家东莞的机器人公司快扛不住了，法人被多次限高，公司财产被执行1个多亿。之前我发的宿舍，大家都说现在是真的吗？还有这样的宿舍吗？本来就是真的，这就是我们宿舍啊。同和夜市倒闭倒计时，周一后店铺门口也不能摆，全部清场。姐妹们，给你们看看摆摊人有多么心酸。刮风又下雨，这么大的雨还不能回家，而且还有那么多没卖完。你敢相信吗？日产100万只的电子烟电信工厂，我前几天去看后的时候，这个项目正式宣布停产。东莞房价已经跌疯了，城区老破小彻底卖不动了。东莞二手房市场正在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大洗牌。据了解，现在深圳、东莞、苏州很多工厂都关门了。北京、上海、浙江这些很多大城市的工厂情况也同样严峻。目前，大部分中小企业都不再招人，现在似乎是中国工厂制造业最艰难、最严峻的时刻。很多网友都说，不仅工厂没有订单，员工工资也要正常发放。那些老板都恨不得把自己的工厂都给卖掉，因为厂房房租每天放着不开工，一天也要好几万。等开工的那一天，员工走的也差不多了。若是所有工人都失业了，那么他们背后的一家老小的生活将陷入绝境。你就住这儿，
我天天我从这儿路过，我都没发现，这天桥呀，这是，我去，还不止你一个，这边没人管，那边有人管。这你们也真能睡得着，这么吵，来来往往的全是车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晚上给大家做不了菜了。护士刚刚打电话让续费，说不能再拖了，然后现在身上只有18块钱，我该怎么办？看这孩子，过来了，师傅给你俩钱来，我给你俩钱，你买吃的来。过来了，我给你俩钱，你买吃的来，给你10块钱买吃的来，去买吃的吧啊！别翻垃圾箱了啊！多拿的呀啊！阿叔，阿叔，我给你，是吧？给你，拿着，什么呢？这个雨伞也给你，但是我帮不到你很多，我希望一点点你收下，然后要注意身体啊，你身体健康，家人才能依靠你啊。你先回去，你回去。家人们，这里就是我生活的环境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刚去买了个菜，这是睡觉的地方，给你们看一下吧。睡觉的地方，还有香肠、橘子，然后做饭的地方买了点菜，买了辣椒，这里就是我生活的环境了。曾经实体店养活了多少人，现在死得不明不白。有人说是死在房租上，有人说是死在电商上，还有人说是因为打仗。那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呢？等人家都搬走了，你再把租金降下来，还不如在别人跟你谈的时候就把租金降下来，一步到位。你看，1、2、3、5、6、7，全都空在这里。这个店就是过完年这2个月了，2个月来一直都没有盈利，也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现在广州到处都是空房子，现在广州的房子租不出去，所以这些包租婆很早就来到这个桥头啊找租客。以前租房子说好700就是700，你租就租，不租就不租。现在不一样。一位在深圳的网友说，目前的就业形势非常糟糕，物业市场人山人海，而招工的企业却少得可怜。很多农民工都找不到工作，甚至于很多大学毕业生都跑去送外卖，我也不例外。事实上，中国这股失业潮可用哀鸿遍野来形容。3年清零管控下，网际网络、房地产、补教现在全部熄火，高达100万就业机会消失殆尽。加之美中贸易战，企业官场外移，让青年失业率狂飙。有网友说，今年这个行业，别的行业我不知道。就拿我身边的服务行业来说，已经倒下了一大片了。很多工厂开年没做几天就放假了，裁员已经变成常态了。你们能想到一个1米8的大汉，在我饭店吃饭的时候，在包厢里面哭得稀里哗啦的吗？原因就是今年的生意太难做了，然后他又撑不住。当他的朋友都走完过后，他自己一个人在那个地方就喝着酒哭起来了。今年的生意太难做了，今年的钱也很难苦，不管是做老板的还是上班的，这年都很不容易。当老板的使劲硬扛，员工有些时候好几个月都拿不到工资。今年这个生意啊，浮躁的人做不了，心脏不好的做不了，血压高的做不了，睡眠不好的做不了，年轻的做不了，年纪大的也做不了，反正一般人都做不了，太难了。这里是无数打工人落脚的日结基地，流传着一句最真实的生存法则：干1天可以花3天。清晨6点钟，天刚亮，劳务市场上早已挤满了等着上工的人。阿雄也在人群里，眼神四处张望，看有没有老板来招工，丝毫不敢走神。这是他们这群人眼前唯一的活路，抢得到今天就有饭吃，抢不到就只能再等1天。为什么我跟大家说不要买房？现在我在沙滩上，可以看一下，在这个沙滩上目之所及，就对面看那个房子，那应该就是一个框架没有封窗的这个楼。然后我上次专门去那边，就这个那儿的楼有差不多5、6栋都是没有人的，有人的那一栋人也很少。也说这个就好几栋了，然后再看那边，
那个还有脚手架在上面呢。就这后面就是万科小区。老哥们，看来我不得不离开东莞了。今年后街汉邦广场周围人比去年明显多了很多，房租也跟着涨了不少。更让阿雄无奈的是，现在就业实在太卷了，日结工价低就算了，关键是货还抢不到。反复琢磨了好几天，阿雄最终还是决定离开东莞，打算去广州碰碰运气。花了500万投的店，今天的营业额只有5800，但是我们每天的运营成本至少要15000，也就是说我只要每天一开门，起步要亏差不多1万块钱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7点半了，卡座一桌客人都没有。你看我们这条街，3年前我们开的这家店，我都搞不懂为什么现在会落魄成这样的。你见过因为没有钱而碎大街，因为没有钱而碎桥洞的吗？我今年在深圳见过了，而且非常普遍。我第一次见到的时候，我是感觉非常的震惊，因为第一次见，然后时间久了之后好像也就见惯不惯了，好像这种现象蛮多的。但是这种现象呢，让我也加剧了一种紧张感。来深圳找工作的第14天，主包住了2晚桥洞，因为旁边有树，蚊子太多了，主包重新找了个没有树的地方，靠近公路两边有护栏，头上还可以挡雨。评论区有很多人建议主包进厂，其实主包也想过进厂，但是进厂很浪费时间，主包不想大学一毕业后就进厂，感觉大学白读了。这几天也很焦虑，现在住着露天大床，在网上学习资料，看看别人的面试经验和技巧，一边刷着招聘软件，主包仍在坚持，不想轻易离开深圳。网上大量视频显示，现在中国大批求职的农民工和大学生都成了过剩劳动力，也有很多年轻人哭诉找不到工作的无奈和生活的艰辛。有网友表示，现在中国面临严重的就业问题，这么多人都在找活，来一辆车，然后围了一帮人，都是来找活的，但是人家根本用不了几个人，这是中国目前的状态。另一位深圳打工人也说，这边工作特别难找。我有几个朋友因为没有特别特殊的技术，然后去应聘普通的岗位，比如岗位招30个人，去应聘基本上都会超过10倍的数量，招30个去300个特别难。而且还有一个就是86年以上的人家就不会要。好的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并分享给您的朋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